又下大暴雨了，流浪猫们都躲进了猫屋里避雨。前些天的一个早上，我发现了一只小奶猫，我把它带回了我的流浪猫小院，还拿出好吃的招待它。而中午，猫妈妈就找上门来，我放了小奶猫，它叼起小奶猫就跑走了。我一路尾随，发现了他们的住所，还发现了它的其他2个孩子。之后，它也会经常来我的小院蹭饭吃，还会跑进猫屋里和其他流浪猫们睡在一起。但我却没看见它的孩子们。我多次去他们之前的住所，也没能找到他们。前2天，我的家人告诉我，有小奶猫跑进了院子里。我查看监控发现，三妹竟然带着她的孩子们来猫屋里找吃的了。他们吃完还爬到了猫屋3层，在一起打闹玩耍了起来。下班回家后，我就抓紧去查看他们，而他们正躺在里面睡大觉，都没有发现我的到来。突然有只小家伙发现了我，吓得跑走了。而我发现其中一只的眼睛粘连比较严重。他们都发现了我，吓得在猫屋里到处乱蹦。担心吓着他们，我抓紧关上了门。我查看监控，他们在猫屋里玩得很开心，但他的孩子里却没看见那只狸花猫的身影。这只活跃的橘白体型比他们俩都大不少，三妹也会守在他们的身边看着他们，希望他们也能融入这个流浪猫大家庭。第2天又下起了雨，大黄也从外面蹦进了小院，而他们都躲在猫屋里避雨。之前给猫屋做的防水好像起到了一定效果，猫屋里也没有再进水，他们都一个挨一个的躺在了一起。白仔，你站起来干什么？坐下。三妹在角落里正在给小奶猫喂奶。2层这里还有一只小家伙，怕再吓到他们，我抓紧退了出来。晚上的雨越下越大，花卷还是那么胆小，看见我来，吓得在里面乱蹦。其他的小流浪猫们悠闲地趴在里面看着外面的大雨。雨太大，怕刮进猫屋里，我把入户大门给他们关上。为了保证通风，我撤走了之前装在这里的入户隧道，怕雨再淋进去，我把入户隧道又给他们加装在了入口。外面虽然是狂风暴雨，但他们住进了这个流浪猫客栈，也算有一个遮风避雨的家了。